各位，我有一個不希望大家能夠將交俾我。公司部隊小鳳真係邊個天大錯，你明明冇錯，點解你話錯？生存啊！兩隻可以從頭開始，你話幾好？冷靜，為何動了情？每次快哭泣，我會合上眼睛，似是前生注定，為尋覓着你身影，名字、身份、聲音、個性，串起這宿命，一生都冷清，讓我一次任性，急速心跳聲，睡去的都要甦醒。難道天空海闊，沒寸土容納心聲？為着等你回應，全城亦要為我安靜。難道天邊海角，沒處可逃避黑影？